当王一博版蓝湛遇上罗云熙版，粉丝颜值在线，气质却熟了。自从《陈情令》和大家说再见后，你们是不是都去追了第二遍？对于这部改编后的电视剧来说，也算是第一部收视能这么好的改编剧了。魏无羡和蓝忘机这两个人的搭配真的是绝了。今天我们就来看看王一博出演的蓝湛这个角色遇上罗云熙后是什么样子的呢。要说颜值，王一博和罗云熙都是很在线的，不过看到图中的罗云熙和肖战一起，反而觉得两个人反而没有王一博更加的般配一些，而且气质这一块拿捏的不是很稳啊。看到图中的两个人对比，还是王一博更加的顺眼一些，罗云熙可以说是古装男神没错了。不过要说高冷脸真的是比不过王一博的，看来这一次网友们也是很满足了。你们觉得两个人有什么区别呢？